先准备一把老虎钳，将焊条放置在钳口，然后用一个 O 型圈固定起来。恭喜你发明了焊枪工具！从整体焊接效果来看，还是不错的。彦祖，你过来，要想在圆柱体上焊接一条直线，肯定不容易。学习小八的这个方法简单又轻松，先用粉笔画出焊接标记线，然后使用焊接设备在线条上焊接几个定位点，这样一来，在焊接直线时就简单了许多。遇到这么大的缝隙打点发泡肯定不行，老八师傅会找来一把花篮螺栓，两端位置使用焊接设备固定起来，这样调整花篮螺栓向内收紧，此时钢板的缝隙会慢慢变小，直至变得严丝合缝。